先谢谢今天来看我们的所有人，谢谢。然后我要谢谢18伙伴，然后这一路上就是有时候没事就会吵架，不然就是没干嘛，然后就是会闹不愉快，可是我们还是一起走到最后了。然后也谢谢17爸妈，然后历届老人，就是你们都很忙各自的事情，然后还回来抽空看我们，然后也谢谢小孩，就是大家都很努力，就算你们有时候很不常来，然后就是觉得没希望的时候，就是你们还是就又棒了起来，还是很谢谢你们，然后也谢谢这一路上认识的所有人，对你们没有你们我就没有今天的我，谢谢谢谢。好啊，我觉得最辛苦的就是在座的这些人啊，虽然对啊，就是这些人好不好？就虽然有时候觉得你们有点难沟通，或者是有点烦，但是其实我觉得你们很棒，就是大家都一起走到最后了，然后在上面每个人都是参加了所有活动，这样很辛苦啊。然后我觉得17爸妈也是很棒，就是在我们需要的时候给我们帮助，还有三腿老人。然后我觉得19小孩就是有一点出勤率太低了，但是你们竟然是做得很好，小跳也好，倒送什么的那些东西都很好，好啊。然后我很感谢康复路上遇到的你们，就是我觉得你们让我成长很多啊。谢谢18所有人，有些甚至不在这里的18，谢谢他。虽然我出席率真的是低到爆炸。不过没活动这样啦，就是谢谢你们，至少我没有就是跟你们脱离太远。还有谢谢我爸抢一下好，那就谢谢大家，就是所有人，这个所有台下人，还有在路上我认识的人，这样我不知道说什么。谢谢我妈妈，还有我姐，谢谢我爸妈，还有我姐来，还有三台比赛前，谢谢我叔叔的，好，谢谢大家。我可以跟我很多同学约，然后谢谢我爸妈，我爸妈第一次来看我表演。哭不出来。